哎，姐，那我有一个问题耶，森林疗愈都一定要去森林吗？你问的问题很专业。当然去森林的话是比较好啊，因为森林它有很多的负离子嘛，所以就会让你的身心觉得瞬时间非常的放松。可是我们不可能每天都去森林里啊，除非你是住在森林里，不是住在海边。是有科学研究显示，你只要在公园里面呢散步20分钟，就可以让你维持好几天的心情是比较平静，不会暴躁的。所以在都市的公园散步，我觉得也有一样的效果，因为它是更离你最亲近，更容易去做到的。是哦，在公园里面散步20分钟就有这么大的效益。对啊，比如说你之前不是说你很烦躁的时候，你就会想要来公园走走吗？哦，对，没错。对啊因为我觉得公园这边有水声，有鸟叫声，而且还有很多的绿色的植物可以看得到，就觉得心情就好很多了所。以就是会让你的心情沉淀下来，平静下来，然后你的心就会觉得比较不会那么多烦躁烦恼这样子。听起来真的非常棒哎。